广东人喝早茶都爱点的香煎芋头糕，在家就能做。半个香芋擦丝待用，二根腊肠切丁后和虾米香菇翻炒至熟透后倒入芋头丝中，放入适量盐、小鲜铝调味汁、五香粉、100克黏米粉，倒入适量清水抓拌至微稠状，准备深口碗，刷上植物油，放入混合物按压平整，上锅蒸30分钟左右，蒸好晾凉后脱模切小块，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入锅煎至金黄酥香再吃。广式芋头糕，一次全盘秒光。关注我，每天分享一道美食。